吼，咱这个地方有你做好无？这地方我。主意叫做。这个主意叫做啥物名？现今的主意来。这是副主委，我是副主委哈。就互你讲起来，要做一个员工。来，各位人知影，咱即马新的这个现今的副主委来。真的。谢谢，对。代表主委感谢。好，再来问一个主持的问题啦吼，咱新老桥有年吼，应该是有年啦。咱有甲咱的关老店中心新顿吼，定期迄个关老店。啊，这个关老店即摆是倒位，咱有人知影？有没有人可以说出来？1、2、3。哦，谁有需要嘛？哦，你给看一下。后店，龙边。后店。副主委，后店中边，敢是？副主委，爱你嘛？后店的中边嘛吼。可以，我先过来的嘛。粉红色的背心，粉红色，来，开始，看大声的吼。看大声的哦，人是马祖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大家拢有够厉害，连人是马祖拢知影，可见大家对马祖庙都是相当的兴奋，相当的虔诚安尼吼。预备，我来2、3啊，抢到，预备，1、2、3。哪一位？我在花里哦，我听什么？这是注意来吧，主地图。对了。懂。
然后你要用靠背，都可以在这了，我唔特别在意地方就更加好。如果要写的话，我们可以去那边坐着写单号。可以。
礼。7点50分，我们就会抢春牛；7点40分编春牛，紧接着高空烟火，我们的起炮仪式将在8点到8点10分进行。欢迎大家帮我们介绍好朋友，可以赶快过来。这个阿南口里头的机会会了，歌庆典会了。带着走。然后第12号吉普车，已经超过30万人，超过30万人。感谢你配合，感谢你配合所有的城市，我咱今仔完我，已经结婚的，和你阿母感情好好，化会当的把我的声音，请你们给自己一个热烈的掌声，为自己鼓励，也为圣母庙这段时间筹备的人员加油打气。谢谢你们哦，妈祖保庇大家，今天来到这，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伫咱后壁面接到贵宾，是咱市长黄伟哲，以及咱的主持人安佑琪。小朋友们，经过刚好欢迎分享。
我的好久了。我他妈给我！应该改甩尾啊！快到甩尾而已。应该没有，应该没有。哦。好，动车有到承德路，承德那有观光火车。好，左边的。我知道那个入口到会展了，应该是。我跑了。
什么？天哪！